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知道或者听到这一则新闻，关于朗高义岛将会在9月16号开放给大马所有打满疫苗的人进入朗高义岛工作及度假旅游。这一则新闻一旦播出，就已经让所有在朗高义岛的酒店收到很多 future booking， 打破了以往 MCO 冷淡的入住率。现在几乎每一间大大小小的酒店在朗高义都已经开始提高了他们的入住率了，而且也让当地的其他生意也展开了新希望，尤其是以游客为主的生意，例如 duty free shop 餐饮业。由此可见，这是一个多么好的消息，可以让朗高义的经济恢复元气。再加上马航大力的推荐，朗高义岛也给予了很多优惠飞机票价格，从 RM89 块起而已，相当的吸引人。不单止这是一个很好的消息，这也证明了马来西亚打疫苗的速度相当的快，在朗高义 80% 的人都已经打满了疫苗，也让所有的游客及工作者安心的进入朗高义岛工作及度假旅游。朗高义岛将会成为马来西亚第一个开放给 local travel 的地区，而且也是唯一一个在马来西亚开放给 international travel 的地点，将会成为马来西亚的旅游业领头羊，带领旅游业创造了新的希望。我们非常相信朗高义岛将会成为东南亚区旅游业的焦点，很多游客将会到达朗高义，以及很多 international event 将会举办在朗高义岛里。去年已经有一个案例，一旦政府说可以扩州，朗高义就成为焦点的旅游区，也有超过 1.8 million 的本地游客到朗高义岛旅游，也让朗高义的经济上升。这次将是另一个可以引爆游客量的时机。再加上我们的邻国泰国 Phuket 已经是一个案例，在今年七月开放国际旅游，就有超过500,000人到 Phuket 岛旅游，大大促进泰国的经济，也让我们更加有信心在朗高义岛也一样可以做到很好的成绩。再加上朗高义岛是 free tax zone， 在这里买酒买车都相当的便宜，对游客来这里消费完全不是一个问题。由此可见，这是一个大好的消息，也是马来西亚旅游行业的反击时刻。相信大家也和我一样看到了巨大的投资机会。在朗高义这里，我们有一个新的项目叫 Ravania Residence， 将会在明年完成。这里可以给你每一年7%的回报，同时让你没有烦恼，让你10年安忧。包家私包管理，还每一年给你7天在5星级 Ravania Residence 的酒店居住，让你享受自己家的同时也让你赚钱，以及安达曼西的无敌海景，真是两全其美。若大家都和我一样拥有共同的兴趣，不妨你们联系我们的电话号码及连接，我们将会有团队为你一一解说。谢谢大家，拜，下期见。